在这个忙碌的世界里，有一个安静的角落，充满了生命的绿意和宁静的美好。这里是成品绿仓多肉植物小院，一个被日晕温柔拥抱的小天地。当阳光穿透那层薄薄的云雾，天空中出现了一圈圈彩色的光环，仿佛是自然界最温柔的笔触，为这个小院增添了一份神秘和浪漫。日晕下的成品绿仓不仅仅是一个种满多肉植物的小院子，它是我们心中那片静谧的净土，是我们逃离喧嚣回归自然的避风港。每一株多肉都有它独特的故事和生命力，它们静静的生长，不急不躁，教会我们以平和的心态面对生活的起起落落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放慢脚步，静下心来，感受每一片叶子的生命力。让我们一起来分享你的多肉故事吧。你最喜欢哪一株？它又给你带来了怎样的启示和感悟？快来评论区留下你的故事，和更多朋友一起分享这份自然的美好吧。